你好腼腆啊。主持人好。怎么你已经被烙了一下。谢谢。你经常这样被女生亲吗？没有第一次。那你刚才怎么不反抗呢？我都不知道。你应该学会抗拒。来自我介绍一下。大家好，我叫小峰，来自大连。你知道你今天为什么到这儿来啊？我今天来有几句话想对月月说，我希望主持人能给我一些时间。我当然给了。你现在就说吗？现在。好，接下来有请你们站到各自的位置。接下来是月月的告白时间。小峰，今天我月月，你先别说，先听我把话说完。月月，嗯哼，你很勇敢，很优秀，也是我见过最漂亮的女孩。其实之前你向我表示你喜欢我的时候，我都感觉到了。但是有些话我必须要告诉你，我希望你听了之后不要激动。月月，我不喜欢你，对不起。我为了你做了那么多，你为什么从来都没告诉过我？你为什么不在办公室说？你为什么不私下告诉我？我怎么能不激动？什么不激动？你让我丢人的吗？我早上每天早上在你去上班的路上，我就开车等着你。我希望我可以跟你一起去上班。我家庭条件再好，对你有过大架子吗？我做什么都是亲力亲为，我为你做早餐，每天放在你桌子上。你不是中午也怕我累，帮我买咖啡吗？我怎么不激动？你明明是爱我的。我希望每一分钟都跟你在一起，多余的时间，连剩下的时间，下班这种事儿，我都感觉特别特别的幸福。你告诉我你不喜欢我，你怎么能这么狠心呢？你别碰我，你什么意思？我是爱你，然后你到这儿来丢我的面子，你现在抱着我做什么？你算你可怜我吗？你先别激动，听我把话说。可怜。我今天之所以来到这里，就是希望把话跟你说清楚。之前你为我做的那么多，我也有回应，是因为我觉得我亏欠你，知道吗？我不光对你一个人这么好，我对办公室所有人都这样，因为我觉得每天上下班都很辛苦。可能我对你的好，对你们的好，让你误会了。你是感觉你欠我的吗？难道你让我在办公室拒绝你，这样你会很没面子？那我现在就有面子了吗？这么多人看着就有面子吗？同事看着就有面子吗？你是考虑到我了吗？你考虑的到底是什么？其实我今天来还有第二个目的，我不知道怎么跟你说。其实我已经有喜欢的人了。我之前在公司，我为什么从来都不知道你有喜欢的人？我之前在公司一直没有明确告诉你，一是因为我怕你丢面子，二是因为我喜欢的人就是咱们办公室的人。我一直忌讳办公室恋情。谁？廖峰，你怎么回事？你不喜欢办公室恋情，你还喜欢咱们公司的人？你为什么没有提前说呢？你为什么偏偏到这个时候呢？你不喜欢，你不是不喜欢吗？我今天来就是想跟你把话说明白。谁？其实我之前一直喜欢的人是雨飞。天哪！对不起，月月。其实你没必要。上次你狠扇了我一巴掌，这次你又这样，我心很疼。你没有必要再说对不起。
我最好的朋友，就是我想都想不到你会喜欢菲菲。我哪里比不上他吗？没有你很好。我没有他好吗？你为什么会喜欢他？我哪儿做的不好？没他漂亮吗？我工作不好吗？我哪儿比不上的你？你很好，你很优秀，你在工作上是我得力的伙伴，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。但是咱俩真的不合适，咱俩性格真的不合。我喜欢温柔一些的，但你太强势了，你知道吗？怎么知道我生活里什么样？我可以改。我，小峰，我只是一女人，你就这么伤害我？对不起。我就说了啊，这个不是所有的男人都喜欢你这款型啊，也有喜欢温柔型。啊，我来问一下后面的那几位姑娘里面，哪位是雨飞？是穿白衣服的那位女生吗？你好，你好，涂老师，菲菲。哦，你好，菲菲，他喜欢你，你知道吗？对不起，月月，今天我过来是想帮你加油鼓劲儿的。我作为你的好同事、好朋友，我不知道现在我该说什么。你之前不知道小峰喜欢你吗？我不知道。那你以前喜欢小峰吗？因为小峰很帅，所以应该办公室里的每一个女生都有一些仰慕吧。菲菲，你下来说吧，咱们来现场说。